获马来西亚全国华语寿险研讨会 Advisors 金冠奖，国际龙奖 IDA 首批终身会员。他达成十届国际龙奖 IDA 杰出业务白金奖。他在主管个人销售方面创下并保持公司最多件数、最高保费记录。公司团队累积培养最多美国百万圆桌 TOT 顶尖会员、国际龙奖 IDA 杰出业务白金奖会员。他自从业以来，连续22年荣获个人销售冠军及18年荣获公司冠军经理，亦是纪录保持者。他与他的团队连续2年入围 CIA 世界华人保险500强团队，而他们也是马来西亚唯一的入围代表。他的成就被记录在马来西亚纪录大全，马来西亚第一位，全东南亚第二位，连续17届荣获美国顶尖百万圆桌终身会员，全世界保险行业第一位，荣获世界杰出青年华商奖荣誉。他是马来西亚保险界的传奇人物，魅力。Hong Leong Assurance, we are the champion。魅力说，保险是爱与责任。通过保险，让我传递对客户的爱，提醒自己这是我的责任。通过保险，让客户传递对爱的人的爱，提醒客户对爱的人的责任。魅力坚信，爱是可以延伸的。我们爱的不只是今天，还包括明天；爱的不只是现在，还包括未来。一份爱，一份责任。因为这样的理念，魅力就像是上帝派来人间的天使，爱护着身边的所有人。人生因爱而美丽，爱因责任而圆满。美丽人生从保险开始。魅力的自信、坚毅、远见、胆识、谦虚、体贴、幽默，造就了他独一无二的领导魅力。对于爱与责任的理念传承，魅力提倡3心2意，带着真意与善意，让家家户户感觉安心、开心、放心。魅力与他的团队秉持着爱与责任的理念，突破了一个又一个的业绩，刷新了一个又一个记录，创造了一个又一个的奇迹。成功的秘诀有3个：团队精神、团队精神、团队精神。大姐，恭喜你再次成为 HRA 冠军，身为巅峰一份子，让我们一起继续永续完成使命。谢谢你，魅是我们的钻石，永远发光发热，我们爱你哦。魅，恭喜你再次成为 HRA 冠军。Miss May, you are so successful and amazing. We are so proud to be part of your family. So Miss May, congratulations. Thanks for being the star. Who shine upon us always.Yeah! 妹姐，因为有你，开阔了我们的视野。谢谢你 ，We are the champion。恭喜妹姐，谢谢妹姐，你是最棒的 ，I love you。妹，因为有您，我们不一样，我们是冠军团队。妹，你是我的偶像，恭喜你，谢谢你。
魅力的团队创下了马来西亚最高保险销售纪录。马来西亚人的生活比较安逸，我们只需要比普通马来西亚的人努力那么一点点，整个马来西亚的市场就是我们的。